里古诗欣赏。故将分行，李颀。故将分行，作者李颀。白日登山望风雨，黄昏饮马望沟河。行人颠倒风沙压，公主琵琶游园道。野营万里无成国，古说纷纷连大国。何言哀鸣夜夜飞，何日眼泪双双落。闻道玉文犹备遮，应将性命欲轻车。连连战骨白凤尾，空见报得一汉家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